两名蒙面劫匪将女人绑成粽子，抬进事先准备好的房间，随后扔在床上。爱丽丝四肢被胶带缠住，她想要挣脱，可根本不是劫匪对手。他们脱掉爱丽丝的鞋，将双腿绑在床沿，双手用手铐锁住，拍下不堪入目的照片，以此勒索巨额赎金。爱丽丝家境优渥，父亲是当地叱咤风云的商业大亨，两名劫匪刚刑满释放，为了实现不劳而获，艰辛策划了这起绑架。他们到商城购买大量物品，随后在深山老林的一处宅子里布置了这么一间密室，紧接着改造车辆准备盗具。一切准备就绪后，两人开车来到城内寻找猎物，经过几天的踩点，成功锁定目标。爱丽丝是再合适不过的人选，他们戴上头套将她控制住，带到荒无人烟的郊区，囚禁在房间，接着剪开爱丽丝的衣服，拍了照片和视频用来勒索。知道大家并不感兴趣，过程呢我就替大家看了。一切准备工作完成后，再通过邮件将照片和视频发送给富豪，随后返回屋内替爱丽丝重新穿上衣服。此时其中一个劫匪表示，他们并不想伤害爱丽丝，而只是想要钱，只要爱丽丝乖乖听话配合，那么事成之后他们便不会撕票。眼看爱丽丝还想要反抗，劫匪直接抽了她几个嘴巴子，爱丽丝这才安静下来。为此他们还制定了一系列规则，比如按时送水和食物，手势一代表要上小号，手势二则代表要上大号，随后退出了房间。两人显然都是新手，小胡子不停地用酒精麻痹神经，显然大胡子更加经验老道，一针见血地点出了小胡子的心虚，随后有条不紊地安排了接下来的事情。由他给富豪打电话勒索赎金，小胡子则是守在原地。没过多久，大胡子带回来一个好消息，富豪同意了他们的要求，只不过需要先确认一下爱丽丝还活着。于是他们戴上头套进入到屋内，由大胡子架起相机，小胡子拿着刀逼着爱丽丝求救。在录完视频后，大胡子先是夸奖了小胡子，原先这次的目标人物是爱丽丝，是小胡子提出来的，这里圈起来画重点，下一集要考。随后大胡子便出门联系富豪，留下小胡子看守着爱丽丝。就在他进去查看的时候，爱丽丝呜咽着发出声响，他想上厕所了。男人拿起尿壶走到女人身边，脱掉她的裤子让她方便，爱丽丝连忙比划手势表示想拉屎，男人瞬间明白了她的意思，将便斗和卫生纸拿进房间，解开爱丽丝脚上的绳索。男人担心她耍心眼，用枪对准她，威胁她不要轻举妄动。爱丽丝则是无奈地表示旁边有人，自己拉不出来，没办法，小胡子只好转过身去。爱丽丝趁着他转过身去迅速穿起了裤子，随后抡起马桶狠狠地砸向小胡子。一番乱斗之后，爱丽丝抢到了手枪，她随即扣下扳机，子弹并没有打中小胡子，而是从他的耳边擦过，这可把小胡子吓坏了，连忙撑下头套表明身份。爱丽丝惊呆了，她怎么也没想到绑架自己的人竟然是深爱着的男友。小胡子赶忙解释道，因为爱丽丝平日里要不到富豪老爹半分钱，自己这么做也只是想给她一个美好的未来。而大胡子并不知道两人的关系，只要爱丽丝配合演戏，一旦利用大胡子成功拿到200万赎金，就立马将大胡子踢出局，两人则是可以远走高飞，过上没羞没躁的生活。好家伙，合计着千万资产不要，就套走200万跟你私奔。爱丽丝也是没想明白这个逻辑，还真就答应了。此时门外传来敲门声，是大胡子回来了。小胡子只得将爱丽丝重新绑在床上，装作一切从未发生过。等到大胡子给爱丽丝喂饭时，小胡子这才注意到地上的蛋壳，这要是被发现了，那么事件就败露了。可好巧不巧，大胡子手上的勺子掉在了地上，而且就在蛋壳旁边。好在小胡子眼疾手快，一把搂过勺子还有蛋壳，大胡子也没有察觉到异样。小胡子找了个借口上厕所，他想把蛋壳冲进马桶里，可是冲了几次蛋壳就是不下去，冲水声引起了大胡子的注意，小胡子无奈之下只得将蛋壳吞进了肚子里。好在大胡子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等到大胡子离开之后，小胡子替爱丽丝松绑，并且贴心地为她揉脚，将自己的计划告诉给了她。爱丽丝一听，怎么就越来越不靠谱了，果然男人的话不能全信，他决定自己逃跑，趁小胡子不注意把他铐在了床上，随后冲向铁门，不料铁门从外面锁住。爱丽丝找到电话报警，由于不知道地址，警方定位需要大量的时间。这时他注意到一旁的手枪，爱丽丝觉得自己能行了，果断挂掉电话，持枪威胁小胡子交出钥匙。小胡子也没那么蠢，先是假装配合，随后一脚踢翻了爱丽丝，用脚抵住了她的脖子，直到爱丽丝昏了过去，他把人重新绑回了床上。随后敲门声再次响起，是大胡子回来了。他走进房间查看爱丽丝的情况，女人的嘴被劫匪封住，挣扎过程中兜里的手机掉了出来。劫匪非常生气，掐住爱丽丝的脖子质问她手机从哪儿来的，见爱丽丝不肯说，劫匪气急败坏，一拳接着一拳挥在她脸上，
拿起匕首准备对他动手，爱丽丝吓惨了，不断呼唤小胡子的名字。大胡子这才意识到自己遭到了背叛，这时他注意到墙上的子弹，爱丽丝只好向他坦白所有事情，趁机挑拨了一番二人的关系。等到小胡子回来时，大胡子却装作什么事都没有发生过，按照原计划给爱丽丝注入麻醉剂，随后用床单裹住，转移到一处废弃仓库里，随后去森林拿赎金。大胡子让小胡子去取钱，可等到小胡子打开之后，里面却什么都没有，回头就看到大胡子拿枪对准他。小胡子意识到事情败露，跪在地上求大胡子原谅，并且不断地提到两人的女友情。情到深处，大胡子不禁放松了警惕，小胡子则是趁机逃跑，可是跑得再快哪有枪快，只听一声枪响，小胡子应声倒地。可等到大胡子走上前去，却只看到了一地的血迹。此时大胡子也不想管那么多了，拿到200万赎金后就回到仓库准备解决爱丽丝。紧要关头，重伤的小胡子出现，他一下便撞倒了大胡子，随后夺过手枪。这次身份互换，轮到大胡子开始回避过去了，小胡子并没有给他机会，直接蹦蹦两枪解决了他。但他并不打算救下爱丽丝，而是选择带着赎金独自开车离开。就在爱丽丝绝望之际，却发现大胡子还没死透，他挣扎着用尽最后一丝力气将手铐钥匙递给了爱丽丝。等到爱丽丝打开手铐逃出来之后，发现地上留着一张马内，在不远处一辆车撞上了桅杆，原来是小胡子伤势太重，加上发生车祸直接断气了。爱丽丝坐在车上放声大哭，生活总是有得有失，虽然她得到了200万，但是她失去了渣男呢。在短暂的悲伤之后，爱丽丝便开车扬长而去。定义爱丽丝的失踪，姑娘们可得擦亮眼睛，不要被渣男三言两语就给骗了，可不是人人都能像爱丽丝这样好运。好了，喜欢这期视频的朋友别忘了给咱们点个支持，咱们下期再见。